大家好，欢迎收看郭哥的麻将机维修视频。我们家中的麻将机有时候会出现这种情况，这个盘子低下去，这个台面很多。还有一种情况，就是这个盘子高出这个台面，对吧？我们在打牌的时候，这就容易弹起来很不方便。大家跟我看一下如何解决这个问题。首先，我们先来分析这个高的原因。第一步要检查这个麻将机的操作盘是否和这个升降的这个中心同心。如果把它装偏的话，它工作的时候就不会下降到位。然后咱们再看这个升降的这个铁杆，它的上面如果有灰尘、有油污的话也会影响到麻将机盘子的下降到位。所以呢，我们只需要给它上面加一些润滑油就可以了。至于这个麻将机盘子陷下去的原因呢，我们是要打开麻将机的底箱进行维修。好的，现在已经打开麻将机底下的侧板，咱们来观察一下麻将机操作盘底下连杆的结构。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螺栓，底下有一个螺母固定着它。这个整体的麻将机操作盘的高低是由这个螺栓的高低位置来决定的。我们呢可以用这个小扳手把这个螺母向左松动，或者是用这个小套筒或者是老虎钳从底下向左旋转松动螺母，然后用手向左旋转螺栓。这个时候呢，麻将机这个升降盘连接的铁杆就会下降。如果是麻将机的操作盘它高了就可以向左旋转。也就是说呢想要操作盘降低呢，就向左旋转这个螺母向左降低。如果想要操作盘升高，就把它向右旋转。我的讲解比较啰嗦，因为我不想只给大家说这个地方坏了去怎么修，而是想把故障产生的原因详细的告诉大家，便于接受和理解。这是我们的风格。我们做麻将机销售和维修已经13年了。我们一直追求的是工作细致，就是靠这一点坚持生存下来的。最后当我们把这个操作盘这个调节到一个正确的位置以后，用这个小扳手把它向右旋转加固。好的，刚才和大家分享了一个有趣的问题大家在家里边遇到这种情况的时候呢，只需要自己按照我的方法动动手就可以解决故障。好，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